今天我要做糟海椒，先来店里面准备食材。首先是来挖姜。昨天有好几个人让我出糟海椒的视频，今天早早的就起来安排了。因为准备食材都要花很多时间，除了大蒜，其他的食材我家店里面都有。海椒也是我自己家的，我来挖姜，我妈就去掏海椒了。因为掏海椒比较慢，所以我一个人是弄不过来的。生姜上面的泥巴太多了，先用水给它冲洗几遍，然后再放在盆里面仔细的洗。但我现在还没有时间洗姜，先让它泡起，再给掏点花椒。我家的花椒树仅此一窝，还好每年都结得挺好的，也够吃。来掏花椒的同时，就先把枝给它修了，这样子的话明年才会结得更好。再来掏点这个泡椒小米辣放在里面，因为我家的海椒是属于微辣的那种，放点这个泡椒小米辣就刚好。但这个泡椒小米辣我打算一整个的给它放在里面，不打算砍细。回来就准备个大盆，然后把所有的食材都洗干净。要想糟海椒保存的时间长，就不能沾到油，所以用到的这些工具每次都是仔仔细细洗。今天的海椒我们准备了这种分量的2份，先一盆一盆的洗，上面有泥巴这些，所以要多清洗几遍。最后把这些配料一套洗干净。洗好的海椒放在盆里面开始剁。我都不晓得剁了多久了，像这种蟹就可以了，但粗蟹也可以按照自己的口味来。现在把剁好的生姜、大蒜倒在里面，泡椒小米辣就这样子放进去，青花椒，盐要稍微多放一点，就是要有一点咸。如果盐放少了，它就会很酸。到时候原本就是用来当配料炒菜的，所以盐稍微多一点也没得事。另外我还放了8+1，把它拌均匀就可以了。我家每年都是做一次就吃一整年，因为海椒过季了之后就做不到了嘛。坛子也不能装得太满，因为到时候它会发酵，发酵之后就会满出来，所以装得像这种就可以了。放时间长了它是酸辣口味的，一般是放半个月就可以吃了的。现在我要洗点新鲜肉来炒糟海椒，洗好之后把它改小，拿回去焯个水。其实刚开始我也很纠结到底要不要焯水，我想自己炒生的，但我又好像觉得腥味很重，所以还是给它焯水。趁焯水这个时候来准备点配料，我家店里面唯一的几根蒜叶我把它切来了，再切一点生姜、大蒜，最后来切焯好水的新鲜肉。今天这个五花肉真的好瘦哦。现在把糟海椒舀在碗里面装起，舀糟海椒的时候要用专门的勺子，不能沾到油，沾到油了舀过之后，糟海椒的保存时间就不长了。我手上拿这个是我之前做的，今天做的还要放半个月，也不是说马上做的就不能马上吃，主要是它没得那个入味。先把新鲜肉放在锅里面炒，其实这个新鲜肉不适合炒太久，炒久了瘦肉会嚼不动，很柴的那种。它不像我自己家的肉，就记得有一次我先炒糟海椒，后面放肉，遭喷残了。其实像这种炒出来我真的觉得嚼不动，刚才我尝了，甚至我都有点后悔把它炒成回锅肉了。我应该自己炒生的放糟海椒，特别是瘦肉嚼都嚼不动，很柴的那种。算了，不说了，将就到吃吧，下次自己炒生的。